Hello， 波士顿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黄西。又到了1年1度的这个时间了哈。这什么时间呢？就是黄西脱口秀环节。9月20号，我将在哈佛大学举办我的个人英文脱口秀专场 Between Jobs， 我们到时候剧场开心相见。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波士顿新闻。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有：波士顿今日迎来双重极端天气威胁，危险高温警报加强风暴预警。波士顿律师被控诈骗，涉嫌挪用客户200多万美元资金。Brighton 社区惊现夜潜者，波士顿警方发布监控图像寻线索。麻州或将全面禁止课堂使用手机，法案下周表决。波士顿设计师走红，他设计的靴子出现在碧昂斯巡演。波士顿今日迎来双重极端天气威胁，危险高温警报加强风暴预警。波士顿地区正面临双重极端天气威胁，今日前将持续高温警报，体感温度最高达103华氏度，约 39.4 摄氏度。卫生部门提醒注意防暑降温，切勿将儿童或宠物留在车内。今日下午3点后，冷风过境将引发强对流天气，可能出现伴有强风、冰雹和暴雨的强雷暴，局部地区需防范突发洪水。恶劣天气预计持续至晚间10点。好消息是，周末将迎来降温。周六气温回落至70至80华氏度，21至27摄氏度区间，湿度明显降低。周日虽有小范围阵雨，但整体体感舒适。气象专家特别提醒，今日出行需警惕3高风险：高温、高湿、高降水概率，建议随身携带饮用水，并随时关注天气预警。波士顿律师被控诈骗，涉嫌挪用客户200多万美元资金。波士顿律师 Patrick J. Dolan 因涉嫌长期诈骗客户资金超200万美元，于近日被联邦检察官以电汇诈骗罪起诉。该罪名最高可判处20年监禁。据麻州联邦检察官办公室披露， Dolan 在代理一起家庭信托诉讼期间，将客户200万美元托管资金转入空壳公司或亲属账户，用于支付房贷、学生贷款、学费等个人开支。他还被指控从另一客户信托中挪用至少87500美元作为自己在 Hero 的购房款。检方称， Dolan 通过伪造银行对账单、会计记录等手段掩盖罪行，并向客户提供虚假财务信息。目前尚不清楚 Dolan 是否有代理律师回应指控。Brighton 社区惊现夜潜者，波士顿警方发布监控图像寻线索。波士顿警方近日通报， Brighton 社区一处住宅后院本月连续4次发现可疑人员夜间活动。监控显示，一名男子曾踩踏翻倒的长凳，每次均在午夜至凌晨1点间出现，最后沿 Kilsyth 或 Colliston 路离开。据描述，该男子讲西班牙语，可能还有2名同伙。警方已公布监控图像，呼吁知情者拨打617-343-4256提供线索，或通过匿名渠道举报。4起事件分别发生在7月7日、12日、15日和16日夜间。麻州或将全面禁止课堂使用手机，法案下周表决。麻州参议院筹款委员会昨日通过一项修订法案 S2549， 要求全州 K-12 公立学校在2026至2027学年前制定政策，
禁止学生在校期间使用手机等个人电子设备。参议院将于7月31日对该法案进行表决。法案允许各学区根据学生年龄和课程结构制定差异化规定，但必须保留学生与家长沟通的渠道。医疗需求等特殊情况可豁免。参议长称此举旨在解决手机对课堂注意力和学生心理健康的负面影响。目前多个学区已实施类似限制，但支持者呼吁全州统一政策。若通过，麻州将加入全美课堂手机管控的州行列。波士顿设计师走红，他设计的靴子出现在碧昂斯巡演。波士顿女鞋设计师 Tom Solo 近日成为时尚圈焦点。碧昂斯在伦敦 Cowboy Carter 巡演中穿上了他设计的 Rodeo Queen 黑色那帕皮长靴，搭配金银扣饰，完美契合西部主题。这位35岁设计师坦言，这是梦想成真的时刻。Solo 毕业于波士顿美术馆学院，2008年创立个人定制品牌。疫情期间转型直面消费者后，他的设计陆续被 Lady Gaga、FKA Twigs 等巨星上身。这位由单亲母亲抚养长大的设计师表示，作品是对生命中女性力量的致敬。他在设计中融入音乐灵感与 orthopedic 考量，既保持前卫风格，又确保舒适度。目前他正筹备无性别系列，并将参与穿普拉达的女王2戏服设计。除明星合作外， Solo 更珍视普通女性通过其作品表达自我的过程。他计划未来开设实体店，让艺术与时尚持续对话。以上是这次新闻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中国高考生直通美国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本科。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创建于1848年，位于美国威斯康辛州首府麦迪逊，是一所世界顶尖的著名公立研究型大学，也是美国大学协会和10大联盟创始成员，被誉为公立常春藤大学。威斯康辛大学享有很高的学术声誉。2023 US News 全美排名第38名，2023 US News 最佳公立学校第10名，2023 QS 世界大学排名第83名。此外，威斯康辛大学麦迪逊分校有25位诺贝尔奖获得者和12位美国国家科学奖章获得者。它的教育学、社会学和人类学全美第1，生物科学全美第3，工科全美第4，艺术全美第11，计算机全美第12，商科全美第15。除学术强势外，该校的自然与人文环境也非常顶尖。学校位于威斯康辛州首府麦迪逊，校园夹在门多塔湖和曼诺纳湖之间，每年都被美国杂志评为最适宜居住的地方。2012年，威斯康辛大学首次来到中国，为中国优秀高中生提供一个进入该校深造的便捷通道。